打铁树这。Later.别打我，打我，就这样然后啊，救命呀！救命呀！他是和打呼，好玩了，好玩了。你去别打，这是这打呼噜。怎么打的？一大箱铲屎。咱俩对个暗号啊！没有困难的工作。I know that means it's in Paw Patrol. I don't remember what to say. 只有勇敢的。好哥，这是勇敢的狗狗。呀，我们的出发。我是一个狗狗，它也是我呀。那到底谁是勇敢的狗狗啊？狗狗，哥哥好，哥哥好。奥达新结交的好朋友弗雷德来家里玩，这个弗雷德他吸引了姐姐在奥达所有的注意力，扎铁根本融入不进去，吃醋了。Where you put them? That's where you put the pictures again. But then catch them. But don't open that and make the ants run out. 你给你这个跳起来。我不行。它是跳出来躺过，它可以一直躺过，它可以在这里跳舞。我不喜欢。我喜欢。但你说扎铁这人吧，你说他挺清高，他还挺市侩，人家进屋的时候就送过他礼物。 Thank you. 我不要。人不在这屋时候呢，他还吃。你为啥不吃人家送你的礼物啊？我不吃的。那你现在为啥吃呢？但是我喜欢奇趣蛋。但是奇趣蛋是小哥哥的呀。不对，奇趣蛋是巧克力的，人弗雷德走的时候，找打去送，不用扎铁送，他非要送。我记得拜拜。我下周可以来你家玩吗？可以。你没有专业人，你没有专业人。你画吗？不画啊，来看看，看看妈就行。也有啊，也有啊。晕呀，再讲究一个少量多次，哎，就是个晕。妈妈垮了，妈妈要上去了。拜拜。我的弟弟，哎，这是不是属于就是小脸装？东张打铁，第一次出国。谁第一次出国呀？啥叫出国呀？开心吗？开心吗？开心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哎呀！我要臭发。可以你把我宠坏。你在打扫卫生吗？我收拾收拾。
拿铁 ，Are you having fun？ 拿铁出国玩好玩吗？好玩。哎，那现在告诉他们咱们在哪儿？田野。我的家在东北。我要去重庆出个差，大胖媳妇和拿铁都要去重庆，但是早达不去。来，你过来，你跟他一起去呗。但我答应他，我要去跟他过生日。那是不是我就要跟拿铁分开2天？但是拿铁是我最喜欢的玩具。不信我给你看，它是最听话的玩具。拿铁可爱，瓜，拿铁是鸡 ，No Jamie， 拿铁 speak English。冒着惊鸿一场。妈妈，拿铁有听你的话吗？你这个弟弟嘛，老精神了，他不睡觉。我知道了，妈妈。拿铁，你现在会学小动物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老师怎么叫的？好，你现在是一个小乌龟，你要冬眠了。我要冬眠了，拜拜拜拜。何必情深一往？边走边跑，边走边跑。我要给姐姐喜欢。对呀，给姐姐喜欢的呀。我要给姐姐买这个。哎，跟你姐姐，我姐姐可漂亮了，可漂亮了。不去弄空泪微了。拿铁，你要跟我学英语。好的，姐姐。今天我是老师，所以你要叫我老师，翟老师。而且这个好吃。欢欣大海，欢欣。寻觅广西尘封并不久远的故事。看老爷写的《铁岭红色记忆》，给我手势之意。哎呦妈！我要跟你来讲，这是铁岭红色之意，你写对了。是啊。你写厉害了。读一读吧，让姥爷给你读一读。我自己读一读，铁眼，滴土。山脉和欢欣沙漠。Potato and tomato。tomato， 这个是 potato。鸡头，鸡头，鸡头，这是头，我的头。入住充满色彩美丽的地拉方。倒吧，我还是教你中文吧。拉倒吧，对中文不一定有拿铁好。我中文好，比你好。拉倒吧。拿铁都知道你汉语不好，你先学学再教他吧啊。这是啥？小度光学护眼学习平板 Z20 Plus 有坐姿距离提醒。头挺粗，我知道好了。 AI 精准学，学习更效率。AI 批改作业，中英文作文。幼小初高免费学，支持多账号，家长管控。小度，我这呀，我要看回版。那请你看，这个是你，你这是小猪，这不是我，这是小猴，这是我啊。小猴是什么？皮可。开心往前飞。阿姨、爷爷、奶奶、姥姥、六位、姐姐、大哥、叔、婶儿、老姑、大爷、大娘、老妹儿、老弟，来了老弟。